3, 2, 1，开始。其实前期策划在整个拍摄过程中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也经历了一个比较漫长的策划过程。这个剧本我们经历了三次修改，每次都是完全推翻上一次的剧本。最后定版的这个剧本呢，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前期最主要就是设备这一块，前期不要想得太复杂，要不然你后期做起来会非常的头疼。啊，这个拍摄的时候吧，就是导演设计了好多复合运动，但是对于一些复合运动而言，我们对就作为学生，拍摄经验还不是非常足，所以说导致了好多这个复合运动不是非常的顺畅。毕竟我们同学们在实践拍摄的经验上呢，积累上并没有那么多，所以呢，在拍摄过程当中出现一些小的问题，这也是在所难免的。那假设比如说很多移动性的镜头在平时训练的过程当中涉及的还是不多，那么一旦涉及到移动的时候呢，它可能要有很多，比如说关于一个是技术上的问题要解决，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它跟这个画面里面的元素和技术这个配合起来的，达到我们所要的那个镜头效果。就是这个地方过来的时候会蹬一下，对，前面这个因为我肉就是手托着，所以问题不大。在片场的时候和导演交流是非常必要，也是非常，就是你说是一件非常必要的事情。如果你不和导演进行充分的交流的话，好多镜头你想应该这么拍，但是导演觉得应该那么拍，所以说就会造成一些误解。不要看我只是个摄影师，两位大导演在这儿。要开，看吧。这是这个，这个 ES One 是吧？这个用 ES One 的这个，咱们开始先对着这个镜头。虽然说平时的时候在拍摄期间，我们不仅要帮助学长啊搬东西，然后要花费大量的时间，但是我们学到了如何使用斯坦，如何使用这个大摇臂啊，如何做好一个好的场务，做好一个好的摄助。我们的张导对画面的要求质量比较高，所以说有些时候就是一个镜头拍10条，或者是一个镜头拍20条，在我们这次的这个宣传片当中都是非常正常的。过几条？17条。昨天张导，你还有两个镜头。2050。那么这中间可能出现的唯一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们还是一个制作经验不足的问题。对，那么由于制作经验不足，可能在某些这个拍摄或者我们当天啊那么多剧组的同学，然后来去，也现在天气也非常炎热了，然后那个整个一天拍下来都非常的累。但拍完以后呢，由于经验不足，可能这些镜头都是不能用的。那我们第二天可能还得去重拍补拍。那么这个过程虽然看起来非常的艰辛啊，但是呢，大家都啊乐此不彼的投入到这个进程当中。就在那就不是完全朝正面嘛，对吧？身体是完全可以扭过来的。就是两个人可能这是一个100度的，比较相对随意一点的。对，收手，不要用2.8，光控制到8。这个高度。对，是。对，他一会儿他起来。网球场租借的时间是有限的。
到上课的时间他们就会来上课，我们就不能继续拍了。这个时候就需要统筹，也包括我到时候自己亲自上阵跟那个老师去交涉。我不管你是哪儿片子，你得先打招呼，第一个良心的挑我应该去哪儿打招呼，哪儿打招呼不能裁，不允许。不是，你先说怎么走的流程。我看到他了，导演没吃饭有点晕，他告诉我上来。导演没吃饭，没事，先别拍我。作为统筹呢，这个任务非常艰巨，每天要打好多个电话，每天都要组织大家开会啊，然后还要有预案啊什么的。每天具体做什么事，就是提前一天晚上打电话叫所有的人，第二天8点早上在教二集合，2点睡，然后5点起床，然后准备第二天的早上去。为什么睡那么晚？因为要做报表啊，那个报表很辛苦的。为什么起那么早？因为第二天有很多东西都要准备，要去买道具啊，要去找场地啊，还要为导演找凳子啊。这边赶紧准备，这边行的话可以开了。行 ，OK， 好，在哪个位置？准备。挪过去吗？这些动作我一开始听的时候觉得特别简单，然后导演让我自己先试一下的时候还特别不屑，然后说这么简单有什么好试的，结果就是拍的时候拍了有6-7条吧才过，就是动作还是跟平时想的不太一样，然后手的动作看起来也是要逼真一些的话，就是动作一定要做规范。准备开机，一下休息，最后一次。是一段非常难忘的经历。那比如第一场戏我们是在网球场拍的，他们就是当时让我其实不会打网球，然后就为了拍的非常更真实一点吧，不能说是太穿了。那我们的工作人员就非常细心的教我一个动作，这样放高，过来停，再上一下，你的时间要慢一点，对，移到这个地方，然后拍的往后面放一下，然后移回来，然后到这边，然后往这边放，又移回来，移到中间。去跟演员沟通，或者说是就是告诉他们我们要到底要拍一个什么样的东西的时候，就是其实需要花一番功夫。最主要的是跟演员要讲明白他们现在的一个状态，而不是单纯就是告诉他们你应该说什么台词啊，你应该有什么样的表演。因为有很多就是我们拍摄条件上或者说是现场条件还有我们的经验不足，所以说遇到的一些问题我们都也都是第一次遇到，所以说就会花很多功夫来想到底是应该修改一下镜头，还是应该重新调整一下人员。宣传片的这个设计的时候呢，有这么一个环节，就主要指的是这个同学在课堂上啊，然后呢这个表现咱们在上课的这样一种状态。那么在这里的话呢，这个老师呢是由咱们的李学民院长啊，这个也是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那个支持咱们学院形象片的这个拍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要多多的跟李院长进行沟通，然后呢我们使得在我们镜头上呈现出来的这个学者或者是老师的形象呢更符合我们形象片拍摄的要求。就是难能可贵的是李老师他那么忙哈，作为那个医院之长，然后呢积极的参与到了我们的这个拍摄当中。我没有在后续遇到很多问题的时候，这主要是因为前期的剧本还是有些问题，设计的有些过于复杂，导致后期再加上中期的拍摄没有很有利于后期的制作，所以后期遇到了很多困难。但是我还是坚持原来剧本的内容。四个人做了一个100人做的工作，我觉得我们很牛逼。还有就是这次拍摄一定要大赞一下剧组，真的好贴心好专业，就是我们化妆是潘心怡化的，化的都特别好看，然后东西也都是他们自己拿出来的，非常有奉献精神。还有就是必须吐槽一下那个紧身衣开始刚上去的时候本来是准备一人，我们四个演员一人一件，结果上身之后发现他们特别透明，然后剧组不知道谁就灵机一动说我们可以穿2件，然后于是乎我们就变成了2个人穿。所有的组里的同学都是不遗余力的通过自身的实践、自身的体会和自己在学习过程当中的这种对于树莓的认知，然后来去打造我们自己的这个树莓的形象。所有的同学都是非常非常的认真的，而且在这个讨论当中啊，跟老师的切磋，同学们自己的这个探讨当中，然后去寻找
我们北欧数美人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定位。哎，去哪儿了这是？拿东西。吃饭了吗你们？没有，赶快吃，赶快吃。他们在这儿啊。拍摄期间还是蛮累的。看我皮肤都晒得这么黑了，就是拍摄那几天不晒的，而且我们还得搬东西，你看练出了枪剑的体魄，有没有？宣传片拍摄圆满成功。我们也希望我们的专业呢，未来真的能够像我们形象片里的定位一样，甚至于超出我们的预期，然后呢，做到一个在整个行业里引领的这么一个比较标杆或者是权威的这么一个地位。